因为比比东的猎魂计划，斗罗大陆的剧情就此沸腾。我们来捋一捋哈，为什么武魂殿的计划是这么个顺序呢？第一个目标是七宝琉璃宗，不得不说武魂殿是真的狗，先对以辅助系大宗们下狠手，欺负七宝琉璃宗，强攻系魂师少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大师曾经说过，在对战中首先要解决的就是七宝琉璃塔武魂，毕竟有这类魂师的存在会非常麻烦。第二个目标是蓝电霸王龙家族，在上三宗之中，蓝电霸王龙家族无疑是实力较弱的，宗门内只有一位封号斗罗，面对武魂殿长老的强攻，战况惨烈，惨遭灭门，连蓝电霸王龙宗的宗主玉元镇被残忍杀害，3块魂骨也被生生剥离，可见七宝琉璃宗之所以还能保全一小部分弟子，与宗门内的2名封号斗罗有很大关系，还有之前唐三提供给七宝琉璃宗的暗器，也让他们增加了一些胜算。为什么武魂殿没有对昊天宗下手呢？首先，外界知道昊天宗的封号斗罗就有8名，昊天双星名声在外，再加上之前魂师比赛时唐昊出手，实力足以震撼整个武魂殿。昊天宗的天然环境的优势，地势险峻，绝对是易守难攻的一大宗门。解决其他2大宗门，武魂殿也没占到什么便宜，人员也是伤亡惨重。何况是面对斗罗大陆第1大器武魂宗门，所以暂时比比东的计划里才没有昊天宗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还知道哪些关于武魂殿的计划呢？留下你的想法，咱们评论区见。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